红猫，红猫，我的好朋友。蓝兔，蓝兔，我的好伙伴。小朋友们，你们好，欢迎来到开心智趣园。我是你们的好朋友红猫。我是你们的好伙伴蓝兔。今天呀，我要给小朋友们出一个题目。哦，什么问题呢？小朋友们，你们知道我们生活在什么星球上面吗？这个呀，让我也来想一想。我知道了，是地球。嘿嘿，蓝兔真聪明，答对了，我们生活在地球上。哎，蓝兔，那你还知道有哪些星球呢？我想想，还有天上的太阳和月亮。是的，地球、太阳、月亮，还有好多小星星，都是在大大的宇宙中。今天，我们就和小朋友们一起到奇趣世界里探索宇宙中的奥秘吧。奇趣世界，宇宙的奥秘。小朋友们，你们好，我正和太阳公公赛跑呢。红猫，你快点哦。我来啦。太阳公公，你跑慢点儿。太阳公公，你为什么跑得那么快呀？我追也追不上。红猫，我一直是没有动的哟。不对呀，早上你从东方升起来，傍晚你从西方落下去，不是在动吗？我呀，只是宇宙中离地球最近的一颗恒星，我身上能发出很强的光，将周围的星球都照亮。我每天从东方升起，西方落下，是由于地球的自转形成的。这就是地球，我们的小朋友们就住在地球上，地球每天都在不停地由西向东旋转着，而我在很远的地方不动，小朋友们每天跟着地球一起旋转，所以会看到我从东方升起。傍晚又从西方落下去了。哦，原来是这样啊。太阳公公，我们只有在白天才能看到你，那晚上你躲到哪儿去了呀？地球每天都自转一圈，当地球转到面向我的这一面时，就是白天，小朋友们就能看到我了。而当地球转到背向我的这一面时，就是晚上了，小朋友们就不能看到我了。所以我并没有躲哟，是你们转到另一面，看不到我了。小朋友们，现在是晚上了，我们就看不到太阳公公了。小朋友们，让我们来看一看晚上的天空中会出现什么呢？哇，快看呐，月亮出现了。啊，月亮姐姐，你为什么总是跟着我们呀？我没有跟着你哦，我在很高很远的天上，离地面很远呢，没有什么东西挡着我，所以呀，不管是谁，也不管走到哪里，总能看见我。这样你们就会觉得我在跟着你们了。哦，原来是这样啊，我明白了。月亮姐姐，你身上发着光，好漂亮啊。其实我自己不会发光，我的光呀是受太阳公公的照射才有的。可是月亮姐姐，为什么你有的时候是圆的，有的时候又变得弯弯的呢？其实呀，我也是一个星球，
人们叫我月球。在太阳光线的照射下，我的身体一半是亮的，一半是暗的。我绕着地球转一圈，需要一个月的时间。当我转到地球和太阳中间时，站在地球上的小朋友是看不到我的哦。而当我继续往前转动一点儿，小朋友们就能看到弯弯的我啦。当我继续向前转动时，小朋友们就会看到我慢慢地变圆了。而当我转到地球的另一面，和地球、太阳在一条直线上时，小朋友们就能看到圆圆的我了。瞧，就是大家现在看到的我的样子哦。嘿嘿，真有意思，宇宙真是好神奇呀。小朋友们，宇宙中还有很多很多的奥秘等着我们去发现呢。所以我们一定要从小学好知识，长大了才能去探索更多的宇宙奥秘。接下来就让我们进入快乐拼音，去学习拼音一和乌吧。快乐拼音一，乌。小红猫荡秋千，秋千挂在小树丫，小树弯腰来作揖，好似拼音一，一，一。小红猫荡秋千，秋千挂在小树丫，树丫上端开小叉，枝儿弯弯似大衣，一，一，一。小红猫堆房屋，方房子尖屋顶，好似拼音嗯嗯嗯。枝儿弯弯似大衣，衣衣衣。屋顶好似拼音嗯嗯嗯嗯。树枝弯弯似大衣，屋顶好似拼音屋。快乐学拼音，开心识汉字。小朋友们，接下来就到了开心识字环节了，让我们一起来开心地认识汉字吧。开心识字，啪啪啪。小朋友，你们看，有人掉了东西在公园的地上。呀，小红猫发现了，这会是谁的呢？小红猫焦急地寻找着失主。会是他的吗？他，他，男孩的他。小红猫继续寻找着失主。会是他的吗？他，他，女孩的他。小红猫仍在继续寻找着失主。会是它的吗？它，它，动物的它。
男孩的他，女孩的他，动物的他。他，小朋友们，这几个汉字一定要分清楚哦。春天到了，接下来我们要教小朋友们一首关于春天的古诗。国学小讲堂，绝句。绝句，杜甫。两个黄鹂鸣翠柳，一行白鹭上青天。窗含西岭千秋雪，门泊东吴万里船。绝句，杜甫。两个黄鹂鸣翠柳，一行白鹭上青天。窗含西岭千秋雪，门泊东吴万里船。蓝兔，在这里小朋友学到的知识可真多呀。那当然啦，他们不仅能够很好的学习拼音、汉字、古诗，还能用英语和小朋友们一起对话呢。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去英语吧，和小朋友一起用英语进行对话吧。English Club, have a nice day. Where are all my clothes? Where are all my clothes?What's up, my dear? I can't find my gloves. Don't worry, let me help you. Thank you, Mom. You are welcome.What time is it now? It is 8. 8? Oh, I will be late. Don't worry. Daddy will drive you to the party. Okay, let's go.Bye-bye, Mom. Bye-bye. Have a nice day. Okay. Where are all my clothes? Where are my clothes? 我的衣服在哪儿呢? What's up, my dear?What's up, my dear? 宝贝，怎么啦? I can't find my gloves. I can't find my clothes. 我找不到我的衣服了。Don't worry. Don't worry. 别担心。Daddy will drive you to the party.
Daddy will drive you to the party. 爸爸会开车送你去聚会的。Have a nice day. Have a nice day. 祝你玩得开心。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学习了这么多的知识，一定很累了吧？嗯，接下来就让我们休息一下，一起来做一个好玩的游戏吧。运动 Club 魔法绳。嗨，小朋友们，你们喜欢玩游戏吗？今天呀，姐姐就带着绳子和大家一起来玩游戏了。游戏一，钻山洞。绳子，绳子，变变变，一个小洞钻一钻，小火车钻小洞喽，轰隆轰隆轰隆。游戏二，小兔子过河。绳子，绳子，变变变，一个小河跳一跳，小兔子跳过小河浪，哗哗哗哗哗哗。游戏三，袋鼠跳。绳子，绳子。小朋友，用绳子玩游戏好玩吧？它能够变出很多好玩的游戏哦。那我们赶快回家一起玩吧。嘿，真是太有意思了，没想到绳子也有这么多的玩法。小朋友们，你们玩得开心，玩得快乐吗？快乐玩游戏，开心识汉字。接下来又到了我们开心识字的环节了，让我们一起来开心地认识汉字吧。开心识字复习。小朋友们，你们好，我们是布偶兄弟。我是哥哥，我比弟弟高。高，高，哥哥比弟弟高。我是弟弟，我比哥哥矮。矮，矮，弟弟比哥哥矮。今天我们要去给爷爷拜年，我们给爷爷准备了草莓蛋糕。真香啊。好了，别闻了，我们赶快去爷爷家吧。这是什么地方啊？是森林，是黑森林吗？小朋友们，你看到了吗？上面写着什么？是黑森林吗？看到了的话，就大声地告诉我们。黑森林。哇，对了，是黑森林。到爷爷家去，要经过一片黑森林。我们走吧。哎，该走哪边呢？是走这边呢？还是走这边？往这边走是蓝月湾，往这边走是红树林。蓝月湾这是通往海边的，爷爷的家不在海边，去爷爷的家要经过红树林。没错，走这边。嗯。我们该走这边还是这边呢？
你看，这是西边。爷爷的家是在东边。东边是哪一边呢？西的相反方向是东。那这边一定是东边。可我还是不相信。你看到东字了吗？看到的话就大声地说东。哦，这边是东边，没错了。那我们走吧。哈哈，爷爷的家终于到了。哎，可是这里有两栋房子，到底哪一栋才是爷爷家呢？爷爷的家门口有一棵柳树。哪一棵才是柳树呢？这是桃树。桃。这是柳树。柳。哈哈，这栋房子是哈哈爷爷的家，我们走吧。嗯。爷爷，新年好。大布和小布，新年好啊。这是我给爷爷准备的草莓蛋糕。嗯，可好吃了。哦，谢谢了。爷爷也给大布和小布准备了礼物哦。哦，真的吗？是什么呀？你们看，这个汽车是黄色的，这个汽车是绿色的，黄、绿。哇，我要这个绿色的。那我要黄色的。那我们进去玩吧。嗯，进去玩喽。小朋友们，这些汉字你们都记住了吗？不同的汉字代表着不同的意思，两个汉字可以组成词语，四个汉字有可能变成成语哦。嗯，下面小朋友就和我们一起去看看成语故事《画蛇添足》吧。成语故事画蛇添足。古时候，楚国有一个人，祭了祖先以后，对办事人员说：这里有一壶上好的甜米酒，你们拿去喝吧。参加的人有很多，可如果大家都喝酒是不够的，如果让一个人喝，那就能喝个痛快。这一壶酒到底给谁喝呢？大家都安静了下来。这时有人说：我有个主意，每个人在地上画一条蛇，谁画得又快又好，这壶酒就归他喝。大家都认为这个办法好，都同意这么做。于是大家就在地上画起蛇来。有一个人画得很快，一转眼他就最先画好了。他端起酒壶正要喝酒，可是回头看看别人，大家都还没有画好啊。他们是输定了，我还可以再加工一下，这样就更能显示出我的本领了。于是他给蛇画起脚来，还洋洋得意地说：你们画得真慢呐，我再给蛇添几只脚也比你们快呀。正在他画着脚的时候，另外一个人已经画好了。只见那个人从他手里把酒壶抢了过来，说：哈哈哈哈，你见过蛇吗？蛇是没有脚的，
所以第一个画好蛇的人是我。说完，那个人就仰起头来，咕咚咕咚地把酒喝了下去。看着到手的酒被别人喝了，这人气得一句话也说不出来。后来，人们常用“画蛇添足”这个成语，来比喻做多余的事情不但没有好处，反而不太合适。小朋友们，看了这个成语故事，又到了我们说英语的时间了。接下来就和我们一起去英语吧，学习说英语吧。English Club in the park。卡卡和妈妈来到了公园里玩，他们看到了很多的鸭子，妈妈就问卡卡：卡卡 ，How many ducks can you see？ I can see 5. That one is very lovely. What color is it？ It is yellow.Mom, I want to eat ice cream. Excuse me, where is the ice cream shop? It is over there. Thank you. You're welcome.It is delicious. How many ducks can you see? How many ducks can you see? 你看到了多少只鸭子？ I can see 5. I can see 5. 我看到五只了。What color is it?What color is it? 它是什么颜色的？ It is yellow. It is yellow. 它是黄色的。 I want to eat ice cream. I want to eat ice cream. 我想吃冰淇淋。Where is the ice cream shop? Where is the ice cream shop? 请问冰淇淋店在哪里呢？ It is delicious. It is delicious. 真好吃呀。It is delicious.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你们是不是也在流口水了呀？小朋友们，学习了这么长的时间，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动动手，活动活动吧。我们一起来玩好玩的玩具《太阳系的奥秘》吧。一只玩具太阳系的奥秘。好多的星星啊，真漂亮太美了。红猫，你知道吗？这些星星就在宇宙里。这让我们驾驶宇宙飞碟一起去玩一个探索宇宙的游戏吧。好啊好啊。红猫，这个就是太阳系的奥秘宇宙图了，让我们一起来玩吧。好啊好啊。红猫，你看到太阳系旁边的小五角星了吗？这些五角星是用来积分的哦，我们来比比看谁到达终点的积分最高，怎么样？好，没问题。游戏开始了。红猫，你选择什么颜色的飞碟呢？我选红色的飞碟。
那姐姐就选黄色的飞碟吧。好，那我先掷骰子了。哇，是五，一、二、三、四、五。哎，我要飞到这里了。这颗星球上显示的是二，那我就有两分了。嗯，下面该我掷骰子了。哦，是四，一、二、三、四。哇，我飞到水星上了。姐姐，可是水星上没有分数啊。嗯，这样我就只能通过这些卡片来答题了。我先来抽一张卡片吧。好，姐姐，问题来了，请听题：在水星上每88天就过一次年吗？这个我得想想。我选择是。好，让我们来看看答题卡。水星环绕太阳一周，只要88天，水星就是88天过一次年。啊，这样我就赢得了卡片上的分数了，得4分。好，下面该我掷骰子了，是四，一、二、三、四。嘿，我掷到了和飞碟同样颜色的星球上啦！啊，红猫你真幸运，这样你可以选择停在这颗红色星球上，并且对应的积分加1倍哟。或者是跳到下一颗红色的星球上，但是不能获得分数。哦，这样啊，那我还是等等姐姐吧，就停在这里了。加6分，太好了，我现在的积分是8分了。嗯，该我掷骰子啦，是6，一、二、三、四、五、六。我飞到这里喽，红猫，我快要追上你了，积分加4。嗯，看我的。哎，啊，我怎么才掷了个2啊？这样只能飞2步了，积分加1。呵呵，该我掷了，是3，一、二、三。哎呀，姐姐，你要跟我停在同一颗星球上吗？哎，红猫，你的飞碟已经停在上面了，姐姐就不能停过来了。这样姐姐只能在原地休息一回。啊，姐姐真遗憾，那我要继续了。好，小朋友们，我们的游戏还在继续哦。红猫，第一个到达终点的可以奖励30分哦，第二名奖励20分，第三名奖励10分，最后积分最多的就是赢家啦。说得对，小朋友们赶紧拿起手中的玩具和我们一起来玩吧，一起来比比看吧。小朋友们，太阳的奥秘很好玩吧？这一期的开心智起源又要和大家说再见了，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复习一下这一期学到的知识吧。一，一，嗯，嗯，他，他，男孩的他，他，他，女孩的他，他，他，动物的他。Where are all my clothes? What's up, my dear? I can't find my clothes. Don't worry, Daddy will drive you to the party. Bye-bye, Mom. Bye-bye, have a nice day. Okay. Kaka, how many dogs can you see? I can see 5. What color is it?It is yellow. Mom, I want to eat ice cream. Excuse me, where is the ice cream shop? It is over there. 小朋友们，这些内容你们都记住了吗？我们这一期的开心智趣园就到这里啦，小朋友们，再见，再见。